大家好，我是某 A， 发现 Mini Metro 又是一个大更新，这次添加了广州的地图，还修改了一条线路的最多车辆数，由以前的4辆变为了5辆。所以想借此机会试试玩下华盛顿这张地图，结果没想到就更新了记录，就有了今天的视频。好了，不多说了，看视频吧。
Thank you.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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